就算你跟他讲我录成 YouTube， 可是 YouTube 你会帮我做什么？你也不会帮我做什么。嗯、对对对对。如果你会说哦，如果要试用在脸上又要加钱。看我的 YouTube 还是死要钱呐、啊？为什么你会选礼拜三上线呢、啊？没有，我就随便选。这个没有理由。没有啊。我那时候还画了一个表哎、欸，我说礼拜三是那个疯女人，礼拜几？礼拜几是？礼拜几？要比掉。礼拜一没人呐、啊，那我换礼拜一好。在影片开始前，请帮我检查是否已经按下了右下方的红色订阅按钮，并且开启小铃铛。正片即将开始喽！但其实你们现在看到影片，可能观赏最后只剪出十几分钟。我们其实很多聊的闲聊的内容，或者是前面我可能要铺陈、嗯，或者是叙述很多事情，补充的很多事情会剪掉，因为没那么好笑，对，没那么有趣。那影片都是这样子的。可是 podcast 因为它时间很长，对，它可以完整呈现。对，我们就可以很完整的去讲。所以可能我们就会看到后来有很多留言是说，哦，我以前觉得疯女人很吵。我以前看他们的影片看不下去、但是我觉得他们的 podcast 反而就是让我完全听得进去、类似这种话就越来越多这种留言，就觉得很欣慰啊。没错，终于就是觉得啊，大家可以理解。可是我觉得当然跟 podcast 这个平台本身成长也有关，因为我觉得现在在上面聊天的人越来越多，是因为以前大家可能比较讲主题吧，就是可能他十几二十分钟他就讲一件事情，对。可是后来发现其实长时间的聊天的主题也越来越多人在做，哎，对啊。其实我那时候就是想说要赶快做、就是 YouTube 当年我们也是。算是比较前面，所以我们才好不容易站到一个位置。然后你现在要说红嘛，也没有多红，但要说不红嘛，好像也没有。可是稳定收入，安全就稳定这样、对。所以我就觉得那 podcast 趁它还没有变红海市场的时候，你要赶快进去站一个位置。所以我那时候也是抱持了这个概念。然后老实说，现在做了这么久，就是它有没有实际赚到什么钱？我觉得是没有，没有，真的没有，真的没有。那我觉得在于 podcast 整个平台的那个。商业模式不是很完善、然后再加上它的数字的不透明、对，因为厂商不能在前台直接看到你的收听率，对，它唯一能够判断的是 Apple Podcast 上面的排名。可是 Apple Podcast 它也可能只是其中一个平台，对，因为有可能你的听众可能80%-90%在 Apple Podcast， 可可能其他 KK Bus 或是 SoundCloud 或是播客 Spotify 对各种。然后，因为它还有一个问题，就是在于它的那个 Apple Podcast 的排名，以我自己这几个月的观察来讲，它就是有点算是去看那个瞬间起伏的幅度。我到现在都不懂它的排名，对它的演算法很奇怪，它的排名就是有点像是最近我的概念上，比如说如果一开始为什么你一进场你可以冲到第一名，对，因为它可能算点进去你这个频道人是零、然后突然在一天内可能。点进去的人有500人，而且那时候我们根本没上第一集，对，你连第一集都没上，突然变成第一名，那就表示就是突然有人就是大量的人冲进来、然后大量的人冲进来以后，他就算了哦，你这个突然短暂，因为它是24小时，所以这24小时内有这么多人冲进来，瞬间流量冲进来，所以他就判定你现在目前很受欢迎，他就跑到第一名去。老实说，我们现在后台数字我没有觉得不好看、我们现在每一集平均下载都有几十万，哇、就是总下载量一集都有到十几、20万、30万，但是我们的排名就是上不去、我们的排名真的上不去、就是我们的排名大概就是维持在30。那我们真的是空有这个宝座。多人听的有时候都不到10万哎、真的假的？真的，有时候就3万、5万这样哎、就是瞬间起来。对，因为我觉得 Apple Podcast 排名很，就是它不透明，因为我们中间，你看 YouTube 频道，大家可以看到现在点阅率的数字，那可能点阅率这支影片是10万，所以厂商就看得到说，哦，你的影片会有10万，但我们那个后台数字只有自己看得到啊。那你觉得我应该加强集数吗？可是剪这个很累，很累啊。对，我是觉得如果他没有在赚钱是不用。啊，你真是老板。没，因为现在对我来讲，就是录 podcast， 它已经是一个就是我们持续稳定能够有网络影响力的东西就好了。就我们现在目前三个人讨论出来都是，我们没有要用 podcast 赚钱，也没有觉得它是我们一个必要赚钱的管道。那当然有那个干爹愿意赞助，我们觉得很开心这样子。但是如果没有也没关系。而且有一些很废的主题，还是很多人听。比如说最喜欢吃的早餐呢、最喜欢喝的饮料。对呀、就是鸡蛋布丁的主题。对，就是跟吃的一定有关系的、可是这种主题哪有很废，你很过分哎、大家都要吃早餐，没有。我听到终于我都不知道我听了什么。我们每一次这种主题，我们那个 IG 都会爆炸哎。就是我们唯一只会得知，就是你想喝茶，你不喝水。或是夸张，而
是推荐的什么 Q Burger 的套餐。对对 ，Q Burger。我每天都被 Q Burger 就是洗版，一堆人会 tag 我说他去吃了可朗福，好好吃，他一直 tag 我。有，我有因此一直在找 Q Burger。Q Burger 钱拿来。可是因为一到日每一天都可以上线，为什么就会选礼拜二呢？礼拜三。你欠揍。没有为什么，就是为什么你会选礼拜三上线呢？没有，我就随便选。这个没有理由。没有啊。哦，是哦。但我们有全在早上上线，因为我们的高峰都，因为大家都是在通勤的时候，所以我们大概就是早上六点就会上线。反正因为我们的高峰大概是会集中在早上七点到九点，所以我们就想说，那我们就六点就上。反正我那时候还画了一个表，哎，我说礼拜三是那个疯女人，礼拜几？礼拜几是？礼拜几？然后礼拜一没人呢，那我换礼拜一好，因为我说是晚了你们快半年的时间，那个洞已经快满了，你知道吗？啊，我们就是我有点忘记为什么，好像就是因为那天也没有影片要上，就没有固定要上片，理由比较个人一点，对，跟大家比较无关，哎，心跳重了，哎，我在那边做功课，做屁功课啊，有人听比较重要，那排名。没有，我是找一个大家今天比较没东西听的时候，那不然礼拜一听听看。目前做半年，老实说就是赔钱嘛，不是吗？也没有到赔钱哎，哦，刚好打平。哦，那我本人大赔钱。因为我偶尔还是会有一点点的干爹赞助 ，OK， 然后那干爹赞助可以撑个几集成本这样子。哇，那你算幸运耶！算还幸运哦，就成本就差不多 cover。那还好，我没有请录音师哎。对啊，对啊，对啊。我是买机器，然后呢，请姐姐是调声音。对，就我们录比较不一样啊。是，我就是持续在赔钱的。我自己是觉得哦，但你这样会不会变得太专业？这一集不会啊，不是要聊好笑的吗？观赏频道不是好笑的，不会，不要专业，就大家会获得一些干货走。我自己经营这么久，我自己发现 YouTube 比较难接业配，有一个最大比较难 YouTuber 比较难接 Podcast 的业配，有一个最主要原因是因为厂商有选择的空间。他今天如果想要找关韶文，他觉得如果你只是帮我口播用讲的念一下我家的产品，那我还是宁愿多花一点钱请你帮我拍一支影片嘛，算是这个概念。那或者是他就会觉得因为听众看不到商品，不知道用起来怎么样，也不知道如果是吃的你至少要吃起来，要拍起来看起来很好看，或吃起来很好看，这些都没有，你只能靠声音的时候，厂商就会觉得那他宁可多花一点钱拍成影片，因为我们本来就可以拍影片。对，因为我们是本来就可以拍成影片的人。就像你刚刚讲，我录成 YouTube， 可是 YouTube 你会帮我做什么？你也不会帮我做什么。对对对对。如果你又会说哦，如果要试用在脸上又要加钱。看我的 YouTube 就是死要钱啊。可是我觉得好玩，至少虽然说我们是大赔钱的状态，可是不知道为什么多了好多很死忠的粉丝，可能本来比较没有那么认识我，因为以前在频道我大部分都是访问别人，可是在那个 podcast 里面都是我跟春大聊自己的事情，对对对对，而且是可以聊很 detail 的，对，因为以前在影片的时候聊我自己的事情，我可能还会把我自己剪掉，因为不然别人就说观赏话太多，不给受访者讲话。我现在也越来越喜欢 podcast 的步调，因为我觉得他的感觉就是我可以充分的表达我想要讲的话，对，因为我以前可能影片剪掉很多东西，我现在可能讲在这支影片讲了非常多观赏，通通都剪掉了，然后可能很多人就只看到片面的你，但是其实我可能在录的这个当下，我就这个 moment 看起来很就是你知道可能讲了一句比较重的话，但因为它很有效果，所以把它剪出来，但是呢。其他我那种比较温柔婉约讲话的 moment 都被剪掉了。好，我们这段一定会留。对呀、啊，可是 podcast 就不是这样，因为它很长，所以就变成我任何情绪的起伏都会在这一集节目里面出现，所以我可能哭，我可能因为我们很常聊到哭，而且你们好常哭、喔，对，很常哭，而且你们只要一哭，我就会立刻去看影像版，因为好好看、喔，你是哭到鼻子红到，然后就这样，因为我是真的哭到脸很肿的那一种，我只要哭就会脸肿。哎、欸，可是那不得不说，那如果是新手的，因为可能线下人想录 podcast 的人真的非常多，对，可是以 podcast 的演算法或是机制，会不会其实对新手比较不利啊？对啊。教学方案真的比较不利啊，我是这么觉得。因为 YouTube 其实是
只要你成长到30-40万，他根本演算法几乎不太会帮你。对，除非你有很死忠的粉丝一直把你里面推上去。我是必须坦白讲，因为我们算是本来就有名气的人，直接进去做 podcast， 就是你自带流量，我们自带流量，所以我们真的做这个比较吃香。那一般如果是素人要经营的话，我觉得就真的比较难。就是因为他除了有一个可能是在分类里面被找到以外，他可能很难会有瞬间流量。对，所以就变成你可能经营的主题方向要非常的小众跟明确。嗯，对，因为我觉得 podcast 现在对我们来讲，它就是一个曝光平台而已。我觉得初期也不要觉得要靠它赚钱。你说像大人学啊，因为我一开始也做过，其实大人学也是把它当做是一个平台。对，它线上它实体课程是最多的。对对对，它其实主要是想要 promote 它的实体课程或者是怎么样。那我就后来就是演变到后面，因为我们比较没有业配，没有人赞助之后，我们就会把它当成一个曝光平台。那我们可能那一个时间点，我们可能正在团购什么东西，或者我们正在有什么样子的优惠活动或干嘛这样，我们就会可能适时的在我们的那个节目里面曝光。可是因为比起别人，你们的录法是一次可能录个3-4集，对，那是不是其实比较没有那么有时效性？这是缺点吧，缺点，这是缺点，没错，这也是蛮让我们就是头比较痛的问题，因为可能最近在红什么那一集真的会跑比较好。我觉得主要是我们三个人喜欢的东西真的非常不一样，你光听 podcast 就会发现，就是谁就是专门就是那种类型的。现在光看题目我就知道这个谁。对对对对对对对，所以我觉得也算是可以。有点算是打开我们的心视野，因为其实我觉得三个人聊天的好处就是在于每个人立场不一样嘛，对，想法也不一样，观念也不一样，所以就会有不同的讨论空间，然后可能听众也会可能站在不同的角度，也有不同的想法，就也会想要跟我们一起讨论这样子，所以我就会觉得三个人一起录的好处蛮多的，就是胜过两个人不同的路线啦，对对对对对对。因为我自己也是长期听那个美乐蒂，我每一集几乎都听，对，我觉得天哪，他的每一个来宾，即使我根本不知道 IG 是什么，可是我好喜欢看到那些人去分享他什么买房子啊，或者是什么他跟女朋友吵架，遥控器不放回去，就是我开始懂大家听众的心情，是我看他 fit 谁的时候，我会第一时间点进去说我要先听这集，他又跟他女朋友吵架了。或是里面有个什么花栗鼠一直讲的那个婆媳问题，我就想要知道她婆婆到底多鸡巴。反正这事情你会持续录下去，对不对？暂时不会停的。不会不会不会。确定哦？那你想停的是不是？不是，我可以卖。我设备，你设备我可以。我没有停，我现在蛮想在家里录音。因为我现在录的蛮开心的，就是我现在已经不管有没有业配了，没有赚钱 OK， 没关系没关系，因为我是其他地方在补过来的。对啊，我也是这个心态。就是我发现意外，就是可能以前可能大家只觉得我跟秋叶很好笑，可是可能听久了，他们会对我们有一些粘着度。对对对对，我觉得粘着度比较高，就在里面大聊特聊，我觉得很开心。对，反正今天就是跟大家聊说我们两个人的 podcast 大部分怎么经营，然后再聊什么。因为你有在聊吗？没有吗？没聊到吗？你怎么经营的吗？好，那我们今天就是要聊说 Apple 怎么经营他的 Podcast， 又怕大家以为这是 Apple Podcast， 而且听 Apple Podcast 的人90%都在 Apple Podcast 上面听，那你真的是 Apple Podcast？ 对，我是。好好哦、喔，好好个屁啊！我的英文名字要改名叫 KK Box。好，反正就是如果说你们听完那个幕后的秘辛，觉得说更想了解节目内容的话，也可以上 Podcast 搜寻疯女人聊天室，每个礼拜三早上6点固定会上线，没错。然后观赏呢是每个礼拜一的早上7点，跟秋叶一起的负能量周记。然后我记得有一集是我跟秋叶去上他们的疯女人聊天室，对，那集吵到你们再去听一次，把他们的后台流量刷起来，要证明秋叶是有人气的，好不好？是哦，不是你吗？哎、欸，这怪小文多在意，他从 podcast 上线第一天就一直在盯那个排名，说现在排名在第15名，好厉害哦，太棒了。然后隔天，今天排名在第18，哎，还没掉这样。我想说，你好在意，我都没打开来看。因为我们想知道，我们难得去做客嘛，就想要知道就表现怎么样，怕拖垮你们的排行啊。没关系啊，下礼拜就有新的啦，我们根本不 care。哦，好好好，你不要再在意，我们自己啦，对对对，我连你 YouTube 版都要看一下他的那个影片。你看他多在意，我连留言都看了，放宽心。因为有一个人留言说以前有订阅关晓雯，后来觉得我内容都差不多，他就退订了。哎、欸，我有看到你在下面留，好吧。我有说好吧。因为我真的就是想说，好吧，好啦，就希望你们会喜欢啦。
希望你们没有觉得这集内容跟以前差不多。谢谢 Apple， 谢谢大家。如果大家喜欢这支片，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还有开小铃铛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身旁。